新款奥迪 3.0T 的车型，发动机这个异响啊，一个都逃不掉。这个异响集中在发动机的左侧，超过1800转以上，有负荷以后，这个异响呢最为明显。我们来听一下。无论是新款的 A6、A8、Q7、Q8、途锐、卡宴，只要搭载这款 EA839 3.0T 涡轮增压的发动机，气门摇臂的异响都会遇到。这个 A8 的异响就是来源于它的气门摇臂，这个气门摇臂的滚折轴承，它的磨损间隙被扩大，就会造成这个异响。这个异响呢，既是通病，也是厂家的设计缺陷。我们来看一下新旧气门摇臂对比，这是旧的已经磨损了，这是新的表面是光滑的。我们看一下侧面，侧面原车这种是小滚珠的，它容易产生异响；这种改进的是大滚珠的。出现这种问题，配件呢要选原厂改进的型号。气门摇臂原车的零件号是 06M109-417K， 改进的型号是 0P2-109-417的。你的新款奥迪 3.0T 的车型有没有这种哒哒哒的异响，都是可以更换这个气门摇臂来解决问题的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气门摇臂来安装试车。这辆 A8 D5 的气门摇臂呢已经更换完成了，我们来听听这个声音。现在维修完成以后，已经没有当初的哒哒哒的异响。你的新款奥迪 2.9T 还有 3.0T 的车型有没有此类的异响呢？都可以找大帅来解决。